这个浴缸周围呢都有打矽利康，都有打细胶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把它刮除，然后重新再换新的矽利康。各位朋友大家好。那这是一个浴室的浴缸，那它周围呢都有打那个矽利康，像那个墙角的地方，还有这个边上，还有这个浴缸接这个瓷砖的地方，还有这个边缘，都有打矽利康，右边这边也有。因为呢已经蛮久了所以在这个矽利康的部分呢，它有一些发霉，就有点黑黑的。虽然可能之前也有用那个防霉的矽利康，但是防霉矽利康它还是会发霉啦，就是基本上呢，就是看你的那个潮湿的程度。那像可能角落的有没有都有一点变色，然后有没有黑黑的，就看起来不美观，那所以要把它拆除，那重新再打过。一般如果要拆除矽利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最简单、最便宜的方式，就是使用那个美工刀。那除了美工刀，市面上还会有一些这个矽利康的刮除工具，然后就会有一些像不同形状的，好像它这个就是直角的，90度直角的，然后这边呢就是可以让你抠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应该就是可以这样子推，就有不同的功能的工具。那像这一支呢，它这个也是直角的，然后它这边呢也是可以让你这样子就是平面的部分，可以让你这样子把它刮除。那像这一支的话呢，它这一边呢是抹刀，就是你矽利康呢，如果填上去之后呢，你可以用这个来抹平。那它这个角度呢，它有很多不同的尺寸，好像它现在装在这个上面的是 R10的，10应该是10 mm 的意思，应该是指那个直径，10 mm 就是直径1公分的弧形。那像买这个的时候，它有的时候它会附像这样子一盒，会有很多头。那这个可能是 R10的，那它一般可能会有什么 R6的啦，R4、R6啊，R10，然后 R13啊，或者 R17啊，反正就是会有大有小的这弧度。那如果弧度越小，就是数字越小的话，就是越接近直角。那越接近直角的话，你缝的像那样缝的矽利康呢，就会比较小条。那如果你的这个弧度越大，比如说 R15啊、R17啊，或 R20啊，那个弧度就会比较大。弧度比较大的话呢，就那个矽利康呢，它就会看起来比较大条。所以就看各位喜欢看起来比较大条还是比较小条。除了这一种刮的这种工具之外呢，还有一种刮板。像这样子刮板，那这刮板的话，这边可以看得到，像它这边就有1个角、2个角、3个角嘛，然后3个角，然后这边也有1、2、3个角，然后就是不同的弧形大小，有什么4、6、10啊，然后有14、20啊之类的，那这样这边的话，它是可以刮那种就是平的。那这一种弧形的刮出来，那个矽利康呢，是有点像我们用手指头这样去抹的那种感觉，它是有点凹陷下去的。那如果你想要刮那种45度平的这样子，就要用这种斜角的去刮。那它这是有4片刮板。那看个人喜好啦，像这种刮板呢，操作起来呢，会比较顺手，灵活性比较大。因为这个呢，因为它有一根柄，那像这种除矽利康的刀呢，最主要的话呢，它就是材质上面会有区别。
其实长相也都不会说差很多。这个的话，就是一个是塑钢，一个是金属的。那塑钢呢，就是用在，比如说你的表面，像比如说你要刮浴缸，浴缸可能是类似比较像反正不是金属的嘛，对不对？表面不是金属的，那你怕金属会把那个塑胶，不管浴缸是塑胶还是塑钢，把它刮坏的话，刮出痕迹，那你就要用这一种，类似塑钢的去刮，比较不会刮出痕迹出来。但是如果要以刮的轻松度来说，跟效率的话，是这种金属的会比较好。像这种平的，你看平的话，它这种也是金属的，它这种就是塑钢的，主要上就是材质上面有区别。那功能上呢，比较没有那么太大的区别。像这一只算是比较特殊一点的，它尾巴是这样子的，一根，然后它这个是你是可以压的，它有弹性的。那这个就是可以去除缝隙里面的矽利康。像这个像这种平面的或者是直角的，你都没有办法很深入缝隙。那像这一种的一片小小，你就可以深入缝隙这样子刮。那它这一支的话，就是这一个角度呢是比较大，它是大于90度，比90度再大一些。那这个你在使用的时候，你就是要稍微用力的把它按紧，按紧再刮，这样子。我们看完这些工具呢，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开始来把它刮除。那在开始之前呢，我们来先做一个小小的试验。在网络上面呢，有看到人家在使用这个稳结加水，就是在使用矽利康的时候喷这个稳结加水。我很好奇这个稳结加水到底是有什么功用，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个简单的试验。好，那我这边有准备了稳结加水，然后准备了一杯这个普通的水，好，然后跟我挤了3条，那我们就先试一下我这手指头干干的，去摸这个矽利康，好，那它会怎么样？然后我们在手指头上面沾一点水，再摸一下矽利康，看看是会怎么样。那喷一点稳结在手上，那再摸矽利康，那它会怎么样？好，来试一下，现在是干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试一下，摸一下这矽利康。好，它基本上你看它是会粘在手上，它会这样子砍吸，这样子拉丝，这样子，粘在手上。好，这是手是干的状态。好，那我现在把手沾这个水，这是普通的水。好，那我现在手是湿的状态，而它还是粘到手上来。我再沾湿一点，好，再沾水，好，它还是会粘到手上来。我在手上喷一点稳结，看看会怎么样。现在手上喷一点稳结，然后我们再沾一下。它不太会沾，除非我故意很用力的去粘它。好，我们来摸这一条，我这样子平平的摸过来，你看手上都没有沾，因为我这是摸第2遍了，可能稳结有一点被抹掉了，再喷一点。你看是不是没有？再喷一点。所以发现这个稳结加水，它好像是可以，比如说我们在刮的时候，或是在用手抹平的时候，如果你的手上是没有稳结的话，你这样子抹过去，它很有可能就会砍吸啊，或者粘在手上啊，或者砍吸，这样就会比较凹凸不平整。好，那我们如果用水的效果，水其实没什么效果。
那如果用稳洁加水这样子抹过去，你看它不会粘在手上，而且它这个会很平整这样子。刚刚做的试验主要是针对这个中性的矽利康。好，那如果是水性的矽利康的话，基本上我们只要手指头沾水去抹的话，它就不太会粘在手指头上面。手指头如果干的去摸水性的，它还是会粘，但是你只要手指头沾一般普通的水就可以。所以我就没做试验，我们刚做的是中性矽利康的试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刮除这一条。像我这个浴缸的话，先不考虑用金属，除非很难刮的话，先用塑钢的来试一下。就刮除这一条。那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，把它这前面尖尖的嘛，就把它这样戳下去。然后戳下去，把它压紧。然后我们在清除之后呢，一样是要稍微把它弄干净。除了弄干净之外呢，在粘之前一定要保持干燥，就是你要粘的地方不能有水。如果有水的话呢，它会粘不紧，会不好粘，也会粘不紧。像这个矽利康可能都是比较久了，所以它刮的话，它就会整个不太成型了，它会碎开来。塑钢的话，用起来的话就是还蛮容易会有残留的。那残留的部分，如果是瓷砖的话，建议就直接用那种金属的这个去刮。那如果是因为这边是有浴缸啊，所以我想说先用这种刮看，刮不太起来的话，我们再用金属的小心的刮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已经清理的差不多了。是这个四边，然后还有这一条，还有这个浴缸的这个下面，还有这一条，还有到这边下面，还有跟这个地板连接的地方，也都清理的差不多。好，这边呢要跟各位朋友稍微分享一下，就是我在清除的过程的一些感想。我觉得这个边角呢，还是要用这种直角形的这一种来清除。但是你如果直接它这一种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推，然后可以拉。那我觉得拉的话会比较，它这刀口这个设计的关系吧。它可以推可以拉，它拉的话会比较好，比较轻松一点。但是推的话会感觉推起来比较没那么好推。那总之这就是可以推可以拉。然后像这样子，如果中间这个拐角的地方呢，就是用这个尖尖的地方去清除。那如果边缘的话呢，就要使用它后面的这一个。后面的这一个平的这个去清除，那我用的结果，我觉得还是要这个金属的比较好用。比较建议各位，如果塑钢的，我是觉得力量蛮弱的啦，不是非常的好用，除非你的材质真的不能用金属的话，那你才用塑钢，不然金属的是比较好用。那另外，我觉得这一种刮刀也还蛮好用的，就是这种就是普通的刮刀，不是专门矽利康的刮刀嘛，普通刮刀。然后像如果你这个拐角地方清掉，但是边上呢，边上的话这一种直角的清不太干净。那如果你这个刀不太好用的话，你可以用像这一种的刮刀，这样子清，或者是这样子清。清这样平面边上，因为我们要
打新的矽利康的话，旧的一定要清理干净，边缘都最好都不要有残留。那另外这一支的话呢，这个广角我觉得不是很好用。哦，那尾巴这个还可以，尾巴的话，像有的时候在这个缝比较难起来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小根的去抠，或者像我这个浴缸连这个瓷砖的边缘这个缝可以伸进去抠，或者这个边缘，缝可以伸进去抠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清理完的话呢，一定要用这个干布，干布把它擦干净。我这边一般的刮刀呢有2种，这个拿来刮矽利康呢还蛮好用的，但是这2种的话呢，我个人觉得右手边这一种，长的这支比较好。为什么呢？这短的这个呢，它主要就是我们有的时候想要用力压的话，它这个塑胶壳的，它有点弹性，然后没有办法。感觉上施力呢比较不好施力。那这一支呢，它整个都是金属的，而且它这个是用螺丝把这个片子给夹起来的，所以这个稳定性上面，它这样子压的话呢比较好施力，然后压推都很方便。那它这个就是塑胶嘛，有点软。那这个好处呢，就是说它是可以收起来的，很容易把这刀头收起来，然后携带上面是比较方便，所以这种算是轻型的，这种金属的，然后算是重型的，它可以这样子压着，压这边中间压头都可以压。如果是我建议的话呢，如果你只想买一支，我觉得你就买这支，这支。价格稍微贵一点点，大概差30-50块吧，应该不会差很多。但是这支的话，轻型、重型都能用，只是说它收纳比较不方便。你在这它没有套子，那你就可能你需要把这个螺丝转起来，然后它刀片可以反过来，180度，就是刀锐利的部分向里面。然后再把它锁回去，这样你就可以携带。然后要用的时候要再把它返回来。在打胶之前呢，我们都需要把这些地方都保持干燥，都擦干，不能有水，有水会粘不上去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，比如说好像我这个墙壁边缘这边我要打胶，这个浴缸跟这个瓷砖之间这里有一个缝。之前有填白水泥，然后但是也是有一些地方呢掉了，有些地方掉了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也是要打胶。那打胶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像这种刮胶片，像这样子这种的抹刀。那因为这个抹刀呢，它都是只有圆角的，那我今天我想要打的是45度的角。就是平的，所以可能选择像这样子，刮胶片，它这个边角这是平的，然后直接这样子刮，那刮出来这就是一个斜角，不是一个倒圆的角这样。那这一次我这个角落的部分呢，我使用刮胶片，那我这边我就不贴胶，那这个地方呢，你也可以贴啦，那我只是懒得贴了。那像这个，因为这是比较平面的啦，那我把左右两边有没有？你想要填的地方呢，你就不要贴到。那你不想要沾到胶的地方，你把它贴起来，然后等我们打完胶，然后抹平了，这样抹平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胶带撕掉。而这边注意一点，就是这个胶带呢，就是抹平完之后就要立刻撕掉，就是在矽利康还没有干之前就要撕掉，这样会比较好撕，而且不会影响到你想要填的地方。那你如果等到干了才撕这个胶带，会有一个结果，就是因为你想要填的地方的胶跟这个胶带上面的残胶，它已经粘在一起了。那你撕的时候，有可能会把你填的这个主体的地方一起都给撕下来。然后有一些矽利康的这个抹刀这个工具呢，它上面会有一个附一个开瓶刀，
哦，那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套在这个矽利康的头这个地方，哦，然后这样子往前推，好，那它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打开，哦，不用特别用美工刀去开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打墙壁边这一条。那我们可以准备一张卫生纸，好，然后把它折成1/4这样子，好，那等一下刮起来的话，我们就需要插在这个上面。我们之前不是有做过实验这个稳结加水吗？好，因为就是如果说你磨起来呢，很容易像那个狗啃的这样子，哦，一般来说这个有颜色的会比较不好弄得比较漂亮。那如果说技术不好呢，我们可以选择使用透明的，这样子比较不会看出来那种弄得像狗啃一样，啊，那这个稳结加水，我觉得主要就是可以让你这个磨起来呢比较平滑，不会说好像有的地方就像好像被人家啃过一样，然后不太平这样子，啊。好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刮刀片把它刮起来。像这样刮起来的，一般就是浪费掉，所以挤的时候不要挤太多。好，然后这个刮刀片要比较贴向这个方向，哦，不要太直，贴这样子的话，它就可以把这个胶呢往下挤。那一样，我们再拿这个刮刀片，好，把它刮一下。然后把不要的插起来。刮完确定没有问题之后呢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胶带给撕掉。基本上它这个胶带呢，感觉没什么粘性。哦，也就是说，你如果粘在玻璃上面呢，哦，它不太会有残胶在玻璃上，感觉没什么粘性。我们最后呢，哦，就是把它填完了，哦，大概就像这样子。因为我也不是很专业，也没有说填得很漂亮。那我发现，感觉这个道康宁的啊特别黏。那另外还有一点想要跟各位分享的就是，你不要怕浪费那个矽利康，因为假如你不是很专业的话，哦，有可能会涂的有的地方多，有的地方少。哦，那我发现就是宁愿说多涂一点，然后再刮掉，但是这样就会比较浪费了。但是这样子好过说你如果说挤得太少，哦，然后你发现说，哎，这个地方怎么凹下去不够，然后你再来补，哦，这样子更麻烦。另外呢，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距离是比较长的，建议说分段来处理，比如说挤一小段，然后处理好之后再挤另外一段，然后刮好处理好再做下一段，尽量不要一次挤一长串，因为如果说不是很熟练的话，当你在处理上面处理比较久的话，下面呢表面可能会有一点干。那如果有一点干掉，你再来刮的时候呢，就会很不好看，然后不好处理，会像狗啃一样，它会
变得好像有一坨东西，像鼻涕这样子粘在，在那个上面。最后呢，就是说，如果技术不好，然后又不想要那么明显的话，就要选择透明的，不要选择有颜色。处理的不平顺的话，有颜色的特别的看得出来。